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收看大梁新的一期视频啊。这个还是我们的老朋友啊，这位不知名的小伙伴送来的蜘蛛啊。今天这个蜘蛛呢叫做苏门答腊地老虎啊，是大梁没有见过的一种捕鸟蛛啊。现在呢，我要给它打开啊，和大家一同啊见证一个新的品种啊来到我手里，非常的兴奋啊，非常的激动啊。大梁呢这2天做视频啊也是比较迷糊啊，因为新的场景啊，新的模式嘛，然后感觉还需要改进啊。现在呢我琢磨出来了啊，我要把我的视频做4段啊，分为4段。第一段呢就是我们这个开箱之前啊，给这个包裹做一个介绍啊，比如说是来自哪里的啊，里边是什么蜘蛛啊，这蜘蛛的品种是什么啊，等等啊。然后第2步呢，就进入到我们的开箱环节啊。开箱完了以后呢，会给大家做一个展示啊，就是把镜头拉近了啊，看一看这个蜘蛛是什么样子的啊。这是第3步。第4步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结尾的环节啊。好了，这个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进入到第2步开箱环节。又到了最激动人心的时刻啊，这个开箱环节啊，我相信这个开箱环节应该是所有小伙伴最喜欢的。因为我以前啊，我在做视频以前，我是最喜欢看开箱视频的，天天在那儿看啊。我就之前有一个老前辈啊，他也是做这个蜘蛛开箱视频的，我一天刷好几10期啊，就看哇，看着过瘾，跟现在赶海似的啊。今天比如说我摸出了一个大螃蟹啊，明天又摸出了另一个啊鱼啊或者什么的不一样的品种，哇，感觉看着老带劲了。然后大梁呢也学习啊，学习完了以后也是入坑开始啊，这个做开箱视频，这东西上瘾啊，真的上瘾。你们如果喜欢的话，也可以做一件视频啊，试一试，不见得非要做开箱视频。做开箱视频比较难，而且容易挨骂啊。做这个饲养的视频啊，没有人管，而且呢。很多人也非常的喜欢啊，这个面包虫还是老的啊，这几样东西啊，蜘蛛、面包虫啊，这个盒子里边有我们的麦麸啊，还有这个小的树皮啊，还有这个小水碗，然后像这个树皮呀，还有这个小水碗啊，一般情况下像小苗子我都是直接把这个东西就扔掉了，没有用，真的没有用啊，没骗你们，大梁养这么多年了，小苗子怎么都好养啊，怎么都好养，除了一些特定的品种你需要去，比如说树栖的你要给它树栖盒啊，给它树栖的这个东西啊，其他的啊都随便啊，真的随便，很好养。那个水盆尤其没用啊，树皮有的时候还有点用，比如说有一些这个穴居的品种啊，我们可以给一下树皮啊，它可以当成躲避啊。这个水盆是真的没有用。来，我们看一看这个蜘蛛，这个就是我们苏门答腊地老虎啊，放到上面，大家看看。我不知道上面看得到看不到，这一次我也没有做好啊，应该先放土的啊。这蜘蛛现在骑虎难下的放在这儿。我们进入到展示的环节，我会弄好图以后再给大家做介绍。好，又到了我们这个近景展示的环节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苏门答腊地老虎啊。简单的查了一查资料啊，这个品种的话个体很大，成体以后呢可以达到20厘米啊。就是很大的一种地老虎了啊。好像是啊，这个我看这个某宝上啊，它这个图片上啊是蓝色的啊，蓝色的啊，这个介绍里也写啊，它是这种黑蓝色的身体啊。其实吧，大梁觉得它可能是在一个特定的时期啊，比如说蜕完皮之后啊，它的腿部会有那种颜色啊。这个你要自己饲养的话，肯定是感觉不出来那种颜色的啊。这一只啊，单说这只的个体来说啊，它屁股那里啊，我看到亮黑亮黑的啊，不知道是不是要蜕皮了啊？给我的感觉是要蜕皮了，屁股也比较小啊，先这么暂时养着吧啊。
明天我会给它放一个这个小蟑螂啊，看看它会不会吃啊。如果说不会吃的话啊，这个应该就是要蜕皮了，非常不错啊。地老虎啊，这个我是应该也是大梁的一块短板吧，因为这个地老虎的话，大梁个人感觉啊，这个长得都差不多，也不是特别好看啊。一直没有怎么养过。叫个体来说的话，我还是比较欣赏这个叫印尼金贝啊，这个地老虎，它的颜色可能叫这种地老虎来说的话，还是比较绚丽的啊。可能个人有个人的爱好吧啊，这个兴趣爱好不一样啊，有人肯定会喜欢这种苏门答腊地老虎，因为它的体型也是比较大的。